这套考题是关于气候变迁因素的判读，那问的是不是直接造成气候变迁的因素。一般而言，气候变迁的主要因素可以分为外在跟内在因素。那外在因素主要是我们获得日照量，所以一个是太阳本体的改变，包括恒星演化历程缓慢的历程，像太阳刚形成到现在，我们发现太阳的光度已经大概增加30%，所以太阳本身在40多亿年来，它的发光强度是在逐渐增强，但是非常缓慢。另外一个就是太阳本身的活跃性，那我们可以用黑子数目多或少来判读太阳的强弱。好，这是有关于太阳本体的变化。另外一个就是地球跟太阳的关系，包括地球绕日轨道以及地轴本身的变动。那一般我们都用米兰科维奇定理来加以解释。这个部分在气候变迁的时候我们都有提过，这是外在因素。至于内在因素，则牵涉地球系统4个成圈之间的所有作用，那包括像本身地球的板块运动形成的火山爆发或造山运动，那当然最主要就是影响大气中温室气体浓度的各种现象，比如像高山隆起会造成风化作用增强，然后会消耗大气中二氧化碳，火山喷发产生二氧化碳会使得温室气体浓度升高，那像生物圈光合作用旺盛会消除掉二氧化碳，那相反的，我们毁坏森林或燃烧化学燃料，这一些人类的行为都有可能会造成二氧化碳增加，所以这是最重要的一个。那另外像冰雪，我们地球目前是有冰雪覆盖的状况，包括南极，还有北半球的格陵兰大陆冰川，以及北海的海冰。那像这一些冰雪的量一旦有所变化，也会影响我们能量的收支，还有所谓的冰雪正回馈效应，这个也是考试常考的。所以如果我们有这些基本概念再来看，地表海陆分布的改变会影响海流、气流等等因素，这个会有所影响。大型的火山喷发产生二氧化碳、水汽，这些温室气体也会造成大气组成的改变。然后地球绕日轨道的改变，这就是我们刚刚讲的，会使得我们受热情况产生变化。海流改变也是如此，温盐环流改变会影响我们能量的高低纬的平衡。好，目前为止我们唯一没有很确定地磁反转会不会造成气候的变迁。目前来说，我们所知道的地球磁场在反转期会有减弱的现象，当磁场减弱会影响我们地球防御太阳风、宇宙射线这些带电粒子对我们的影响，但对气候变迁并没有办法直接造成影响，所以我们选择第三个。这题稍微有一点难度，必须综合所有气候变迁的知识才有办法正确的回答，所以整体的高分组答对率还可以达到60%，那平均不到50%的答对率，算是有一点难度的综合性考题。